北京时间中午12点，您正在收看的是《法治进行时》。咱们先来关注高空抛物。2025年的5月下旬一天，北京市公安局大兴分局魏善庄派出所接到辖区居民报警说，有人高空抛物，扔下了一个空酒瓶，是差点砸到人。在进单元门的时候，刚下车，突然从天空中坠下来一个蓝色的白酒瓶。2025年5月下旬的一天，北京市公安局大兴分局魏善庄派出所接到辖区居民报警电话，有人从高空扔下来一个空酒瓶儿，险些砸到人。在这位置多要命啊！要说你扔张纸也就算了，这大酒瓶子你往下勒，你就要命啊！要是就扔张纸，说白了我也就骂两句也就算了。要扔一酒瓶子，我白了可不是小事。事发地位于3单元门口，离单元门口不足10米的地方，就是平时居民扔垃圾的地点。每天，小区物业都会定点安排专人过来清理。酒瓶儿到底是不小心掉落，还是有人故意扔下来？民警进行了现场勘验。他如果是这样抛，这一松手，它应该是掉到下边的平台上，应该就是这样，这时候一丢的时候它有一定那个初速度，就会往东侧偏一点，直接就打到地上。平时那个垃圾啊、那酒瓶啊，也不可能就是放这儿，知道放这儿有危险，它不可能放这儿，所以肯定是抛的，不是高空坠物。这栋楼共有18层，单元门处有平台。民警分析，如果物品是不小心坠落，很有可能会落在平台上。一般居民家中也不可能将空酒瓶儿放在窗台上，所以这个酒瓶儿是故意有人扔下来的。从酒瓶落地破损程度看，应该是从10层以上被扔下来的。反正应该就是临时户型，这一排我看咱这排下了。怀疑是这个窗户冲这侧的，这是一梯4户，有2户窗户是冲这面的，咱重点排查的是那2户，就窗户冲这边的这个。有人吗？咱今天下午在家了是吧？哦，没往下扔过什么塑料袋什么的，今天下午是吧？这层有人没有？这层就我一个人。10层以上共30多户居民，通过走访排查，民警发现80%以上白天外出上班，并不符合高空抛物的时间。就在民警继续调查走访期间，又接到了一起高空抛物的警情，地点还是3单元门口。我网上看的时候就没有说看到一个明显的人，就是上一次那个扔的是个酒瓶子，相同的地点，相同的位置，这回扔下来是一兜生活垃圾。这人刚过去没1秒，直接这东西就扔下来了，差点砸到这人的头上。2次都是近在咫尺的距离。对，2次都特别悬。2次的高空抛物都差一点就伤到人。住在周围的居民进入单元时都小心翼翼，生怕天降物品砸到自己。这种人我就感觉他就是损人不利己。如果说你们家这条在下边站，这你扔下来的东西砸到你自己家，这你怎么想啊？甚至说这边又老人又多，危险，你别跟这么干呐！有人可不就能砸着人吗？跺脚的东西从高处扔下来，它是有分量的。反正我觉得这种人就是缺少道德。这回从天而降的是一大袋生活垃圾，里面装有空油瓶儿。一名男子刚刚走出单元门，这袋垃圾便掉落了下来，把周围的人都吓了一跳。然而2分钟后，一位从单元内走出来的老太太引起了民警的注意。高空抛物完毕之后，一老太太从那儿经过，大概60岁左右，然后身高1比5左右。老太太过的时候，看到这垃圾以后，她是第一反应是先往上看，证明在她的潜意识里就认为这兜垃圾是从上面扔下来的，来源是从，而不是有人从那儿过随手就丢弃的。要不她知道这兜垃圾是谁扔的，要不这兜垃圾就是这老太太扔的。固定好垃圾中的证据后，民警很快找到了这名住在顶层18楼的租户老人王某。你看拍到哪儿了？我这扔的，我没在上面扔。你能看见行，也没看见我。说自己懒得下楼扔垃圾，所以就随手顺着这个电梯房的那个窗户扔了下来。
王某今年65岁，独自租住在这个小区，平时有喝酒的习惯，酒后懒得下楼，加上腿脚不便，便将垃圾从电梯房的窗户扔了下来。虽然窗户旁和电梯间都贴有禁止高空抛物的标语，但他认为只要没人看见，又没砸伤人，便不会有人发现。目前，王某因涉嫌高空抛物被大兴警方依法刑事拘留。高空抛物是一种不文明，也是一种违法犯罪行为。这个物品无论大小轻重，在高度赋予的能量之下，都会让它下坠的威力猛增，危及楼下不特定的人群跟物品，造成损失。呼吁大家共同抵制高空抛物这类行为。近日，有群众举报反映说，在通州某写字楼内有一家医疗机构正在开展非法的医美活动。通州区卫生健康监督所的执法队员立刻展开调查。就是我在那打了一个那个叫什么针来着，肉毒针，就他那就是一个普通的那个就是那个机构，没有那个医生那个就是那个证，就是美容院呗。对。美容院，然后给您打了那个瘦脸针或者肉毒杆菌是吧？对，就是打了肉毒，完了还有脱毛。2025年5月28日，有群众向北京市通州区卫生健康监督所反映，在通州某写字楼内，有人开展非法医疗美容活动。接到投诉举报后，通州区卫生健康监督所的执法队员随即开展立案调查。开门，开门了是吗？怎么了？检查什么呀？公路队调来的，我这儿有投诉，我们进去看看。什么投诉啊？啊，你开门我再跟您说。行，你等一会儿啊。你等一会儿，我有那个晾的衣服，把衣服收起来。开门，配合工作。2025年5月29日，在通州区某写字楼内，执法队员找到了这家美容店。见到执法队员的到来，这位工作人员显得十分警惕。执法队员还没开始检查，他就把门给锁上了。别锁了，我是在这屋睡，你那设备都在这儿都看见了，打开吧。我是在这屋睡，打开，配合工作好吗？真是在这屋睡，我没骗你。把门打开，请您配合我们工作，把门打开。我真是在那里。您打开门，别说您睡不睡，打开门。对吧？咱们没必要说一会儿把公安的叫过来，说再给您强制开这个门，对吧？我是应该最少第二次上您家来了。最近有顾客让您是做这个肉毒素和这个激光脱毛这个项目没有？没有啊。我们是跟医院合作。医院合作，你那么多仪器在那儿搁着。我们是卖医疗器械的。那没事，您先把您的证件找找吧。对，把您证件找找。你这个跟医院合作有没有什么合同协议？没有。你们合作的这个顾客有没有签过什么档案之类的？在医院签执行保证书。这位工作人员姓李，是这家美容机构的负责人。面对执法队员的问询，李某拿不出任何资质证照。随后，执法队员在李某的屋内发现了4台激光美容仪器。李某辩称，这些美容仪器是帮人售卖的。今年有人投诉你脱毛打肉毒素，打过吗？我都不会。你这出来你没有别的店员吗？就我自己，就你一个人。没事，谁打的话让他过来跟我对峙就行。我干了这么多年，一个纠纷没有。那除了卖仪器，平时还做什么呀？皮肤管理。皮肤管理。我们主要是皮肤管理，通过皮肤管理往医院带顾客。皮肤管理你有卫生许可证吗？皮肤管理你也没有卫生许可证呀。李某矢口否认自己的违法行为。2025年6月9日，执法队员再次找到李某。在你这做激光的这个脱毛的这你怎么解释？他从进这楼就开始录了像了。他给我发微信的，他说了他是谁带过来的，他就跟我说了，你也可以去向外他，我可以帮你。我说我不用。既然你存这个行为了，对吧？这也是你做的，你也拿不出这个营业执照来，咱就如实说，对吧？这就是现在就是你经营，因为你拿不出营业执照，那就是你经营的这个行为，对吧？又是你操作的。在大量的证据面前，最终李某不得不承认自己的违法行为。这个项目只能在医疗机构里干。我真不知道。那我上次通知过你了，对不对？不能开展这个项目，因为你这个没有工商营业执照，按照你的个人法，咱们是没收违法所得，并处2到10倍罚款。李某说，这些被使用的仪器是仪器公司暂时存放的，
已经被公司的工作人员拿走了。不是，你说这种人是什么情况？这种罚款的人家多吗？这种，你说这种人是咋的呢？你说对他也没好处。这人我看了他，你知道吗？我俩加微信加了好多年了，没聊过天儿。那人可搞笑了，我发微信，我去找你脱毛吧，我是脱不了了。为啥呀？我是被你举报的，被店被封了。你像这种人，他估计就得长了。只要说每家开过美容店，办这照以后，我们上你们家查的第一句话肯定就是不要开展医疗美容，对吧？但是里边还顶风作案，那这就没办法了。医疗美容分级目录显示，肉毒素注射和激光脱毛等项目属于医疗美容行为，这些手术必须在正规的医疗机构才能开展。如果大家到不正规的医疗机构去进行医疗美容操作，比如说注射肉毒素或者是激光脱毛一些行为的话呢，轻的呢会导致咱们这个皮肤受损、溃烂；重的话呢可能会造成感染，甚至是全身的感染，心肺造成损伤，甚至于全身的功能衰竭。经过执法队员的取证调查，最终确认了李某未取得行医资质，擅自开展医疗美容活动的行为。后续，通州卫生健康监督所将对李某的行为作出行政处罚。咱们广大消费者朋友呢，在选择医疗机构的时候，一定要选择有资质的正规的医疗机构。同时呢，对于咱们广大的从业者来说，首先咱们自身要有相应的资质，然后呢，咱们的机构要取得一定的许可，咱们才能开展相关的一些医疗美容活动。那么非法行医或者是非法医疗美容呢，始终将是我们卫监部门严厉打击的重点。北京广播电视台法律咨询服务平台 BRTV 法治通上线，专业律师免费咨询，解决您的烦恼事儿、烦心事儿。您有任何法律问题，可以拨打电话400-650-0909，或者关注 BRTV 北京时间法治通官方微信公众号进行咨询。有法律事儿找法治通。下面进入由北京京云律师事务所赞助播出的法治热搜，有诉讼找京云。京云房地产专业律师事务所专业代理房产继承、分家析产、婚姻家事纠纷、拆迁安置房产纠纷、二手房纠纷、商品房业主维权等房产纠纷案件。咨询电话010-6518-1102。再来关注一起因为醉驾引发的悲剧。2024年9月22号，一辆小车在河南信阳一条省道高速行驶，闯红灯追尾撞上了一辆电瓶车。电瓶车上20岁的小盛和他的女朋友，还有小盛哥哥不到3岁的女儿当场身亡。肇事司机黄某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被捕，而车主孙某以过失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被捕。小盛的母亲戴女士说，事发当晚呀，肇事司机黄某和车主孙某都喝了不少酒，车主明知黄某醉酒了，仍把车钥匙给了他，而事发时车速达到了每小时174公里，司机黄某血液中酒精含量是每100毫升203毫克。戴女士说，直到现在对方一句道歉都没有。醉驾和酒驾不仅是对自己生命的不负责任，更是对其他人生命的漠视，理应受到法律严惩。对于这一事件，我们也将持续关注。改装车咱都见过，改成这么大轱辘的车您见过吗？这是广东潮州一位网友发布的视频，说车呀是他自己改装的，主要应对台风过后的积水路段。视频发布3个小时，转发量就过了40万，视频也成功引起了交警叔叔的关注。最终处罚结果是视频被下架，车辆被暂扣。改成这样，交警肯定让你恢复原样。在这儿也奉劝各位发明家，搞发明可以，但得在法律范围之内呀。来，别小心，小朋友，别动。快到我的位置的时候，我就刚好停下来，把他拽回来，抱到安全区域。我后面有几台车停住了，很害怕这小孩被车撞到啥的。这名小男孩骑着滑板车误入车流之中，来了个鬼探头。幸好一位好心司机是专门停下车，把孩子抱到了安全区域。还是那句话，没有熊孩子，只有熊家长。你的不称职不光影响孩子的安全，还可能牵扯到其他无辜的司机。任何一个妈妈不想自己的孩子有危险，任何一个妈妈不希望用自己孩子的生命去换别人家的生命。
但是从某种角度上来讲，见义勇为也不值得拿自己的生命作为代价去做呀。对，但是我是军人。近日，河南商丘休假军人张伟跳湖连救5人，救回第4人时，他体力已经接近极限，他选择跪别母亲，坚持下水救下了最后1人。他说：“任何一个妈妈都不希望自己孩子有危险，但我是军人，难道不应该以命换命吗？我不能眼巴巴地看到别人在我面前沉下去。致敬英雄，致敬中国军人。” 83岁的老人郑先生因为脑梗瘫痪在床，将名下2套房产通过夫妻财产的约定协议过户给了相差18岁的妻子沈女士。结果不久之后，老人指控妻子虐待、转移财产。更惊险的是，妻子竟然拿到房产之后，持剪刀刺伤卧床老人。一审法院认定协议有效，但是在北京京云律师的代理下，2审出现了逆转。 耄耋老人的生命权益能否得到保障？咱们来听听律师的讲述。本案胜诉的核心在于突破夫妻财产约定的不可撤销性。首先，生命权是优于财产权的。我们举证证明郑先生因病丧失自理能力后妻子不仅拒绝支付医疗费等费用，还手握20万共同存款。 并声称老爷子83岁死了就够本了。我们请求2审法院将生存保障作为裁判的基准，并主张当财产约定导致一方基本生存无法保障的时候，应该优先适用公平原则。一审法院只审查了协议的效力，所以就导致郑先生一审败诉。我们代理2审之后重点揭示财产变动后的后果。 郑先生将价值100万的房产全部过户给妻子，只剩3000元的退休金维持生计，而养老院的费用却高达6000元每月。我方认为履行结果会导致老人陷入生存困境，已经构成实质性的闪失公平。虽然夫妻财产的约定不适用赠与撤销权，但是老人过户房产是为了换取终身的照顾。 可是对方不但拒不履行核心义务，还在取得财产之后实施虐待、持械伤人、拒绝抚养等行为，他已经严重侵害老人的生存权益。最终，法院采纳了我方律师的建议，判决2处房屋恢复共有状态，既维护了物权的公示效力，又通过共有状态保障老人未来医疗费的支付能力，彰显了司法对人权的兜底保护。 冲动1分钟是后悔一辈子。在路上开斗气车、加塞儿、插队、强行超车、狂按喇叭，这些路怒症行为不仅危害自身，更影响着其他交通参与者的安全。今日看点，我们就来关注路怒症。2025年6月14号晚上8点多，在重庆市巴南区李家沱街道，一辆正在卸货的车辆临时停在了小区门口，挡住了后方去路。 此时，38岁的熊某驾驶一辆小型轿车行经此处，被挡在了卸货车辆后面。急躁之下，熊某开始持续不断的鸣笛，尖锐的喇叭声引发了周围群众的不满，多人围上来将熊某的车辆团团围住，指责他行为扰民。在争执过程中，熊某突然踩下油门，车辆猛然前冲。 阻挡车辆的群众被撞倒在地，现场一片混乱，最终造成1人死亡，4人受伤。熊某也被警方刑事拘留。一次鸣笛，一场争执，一个冲动的决定，酿成了无法挽回的悲剧。嘛呢？疯了吧你！近年来，因为路怒症导致的交通事故屡见不鲜，开斗气车、插队加塞。 强行超车、狂按喇叭，这些可怕的路怒症行为和不文明驾驶行为，不仅危害自身，更直接威胁到他人的生命安全。2023年6月2号晚上11点左右，在北京北4环4元西桥路段，一辆黑色奔驰轿车加速追上了前面的灰色极客牌轿车后，突然转向撞向了极客车。 一直在后边行驶的白车根本来不及刹车，与极客车发生碰撞，
极客车冲出隔离带，甩进了对侧车道，又与后边来的车撞在了一起。几十秒的时间，4车相撞，4名驾驶人员受伤。案发后，黑色奔驰车司机董某自动到案。被告人，问一下你的文化程度，说一下。文化程度初中。初中是吧？对。之前有工作吗？之前，属于无业。指出你的罪名。说我是危害公共安全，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公诉机关认为，被告人董某无视国家法规，故意开车冲撞，造成4车连撞，4人受伤的严重后果。犯罪事实清楚，证据确实充分，应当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追究其刑事责任。对指控的事实有无意见？部分事情经过以及以危险方式危害公共安全罪有部分异议。对事实有意见吗？有部分意见。对事实有意见，对罪名也有意见。对。极客车驾驶员是严某。案发当天，严某的男朋友李某坐在副驾驶。董某说，严某驾车追上来以后，李某就摇下车窗辱骂自己，指着我鼻子就开始骂我，你给你妈守灵呢，你妈死了之类的话。我妈确实没了，就是在我心里无变的加深，就是我妈确实没了。他骂我什么，我也就回嘴什么，因为当时我脑子一片空白，我想不起什么骂人的词儿了。然后他急了，然后开始拿东西拽我，然后他拽的东西拽到了我左侧的，就是颧骨位置、脸颊位置，我就下意识一躲，可能带了一下方向盘。当我回过头时候，我发现我的车偏离了我的车道，要与他撞上了，我便往回打轮，想不与他发生碰撞，可是由于车速太快了，还是撞上了。对于事发经过，严某也有他的一套说法。行驶到北京市朝阳区四元桥附近时，我要往左并线时，我观察了后视镜，近距离内没有汽车，然后我就慢慢并线。这时，一辆黑色奔驰汽车突然从我后面行驶过来，这时我就赶快回到原本的车道上，然后我就按了一下喇叭。后来奔驰汽车超过我的汽车后，并入我行驶的车道，黑色奔驰轿车就开始缓慢行驶，并急踩刹车，还一直向我们竖中指。我后面的车也鸣笛催促我行驶。我就用远光灯晃了对方2下，后来我忘记关了，发现后我就赶快关闭了远光灯，开着远光灯驾驶了有几秒钟。他不骂我，甚至不拿东西拽我，也不会有后面的事情。董某的辩护人认为，极客机动车内的2名驾乘人员也应该承担刑事责任。本案的犯罪主体不应该只有今天被审判的董某，其实应该为3个。无论最后本案是定危险驾驶罪，或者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参与者都不可能只有利害者。董某的辩护人认为，双方发生的争执并非普通纠纷，应认定为追逐竞驶，也就是人们常说的开斗气车。本案其实应该是危险驾驶罪。在案看到的这段视频里头，没有发现任何极客车有不当驾驶的行为，他一直是在自己的车道上正常行驶。所以辩护人刚才多次提到了，下了一个结论是说，这个本案是一个追逐竞驶，目前是没有证据力体现的。公诉人认为，没有证据显示严某有追逐竞驶的行为。案发后，公安机关对于李某辱骂他人的行为进行了罚款300元的行政处罚。危险驾驶罪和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同属于危害公共安全犯罪，主要的区别在于法定刑不等。危险驾驶罪适用拘役刑，最高刑期是6个月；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最低刑期3年，最高可适用死刑。那么，被告人董某的行为到底是构成危险驾驶罪，还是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呢？案发时，被告人董某是否是故意撞击他人车辆？董某的行为有没有危害到公共安全呢？被告人董某说，他当时气愤又有些慌乱，撞车是无意识行为，并不是故意为之。从开始加速水平到最后撞击这个极客车，只有短短10秒钟时间。而在这10秒内，嫌疑人对车辆它是有加速、刹车、变方向等一系列主动控制的行为。
我们就很难说嫌疑人在前9秒他是一个有意识的行为，而在最后1秒是一个无意识的行为。庭审中，辩护人提出极客车比奔驰车重500多公斤，奔驰车对极客车并没有很大的撞击力，发生剐蹭后是极客车自己踩油门加速才冲到了4环的对向车道。您在追逐这辆极客车的时候，有没有观察过当时这个道路的情况？没有。你没有观察过？当我发现的时候，当时2个车已经非常近了，我就赶紧往回打。所以你当时的注意力全部都在你跟对方的这个对骂上，对吗？对。那你当时置公共安全于何处？面对公诉人的步步追问，被告人董某无言以对，一时陷入了沉默。公诉人再次出示了一份证据，从2021年到2023年8月间，奔驰车未处理的交通违章达到160余次。我买这台车呢，也并不是说我家庭条件有多好，而是为了这辆车能够放租，能够租出去。这个车不止我在开，我父亲也开过，我对象也开过，以及甚至我租出去的客户们也开过。所以说违章并不是我一个人造成的。在法庭上，公诉人对于董某的行为为何构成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进行了解释说明。本案发生在北4环东路外环主路4元桥，车流量较大。董某在驾驶车辆的过程中，与其旁边的特定车辆发生纠纷，进而实施扔瓶子、辱骂他人、加速靠近，并突然左转等一系列举动，导致其左侧行驶的极客车偏离正常行驶路线，进而撞向在同向及对向车道正常行驶的车辆，造成4辆车受损，2人轻微伤。其行为的危险性已达到了与放火、决水、爆炸、投放危险物质相当的程度，严重威胁了途经路段的不特定车辆及车上驾驶员、乘客的安全。下一个，我之前的底子很干净，这是我一直自以为傲的事情。甚至在我进来之前，我都在想着考公务员、当警察，所以我更不可能去危害公共的安全。法庭审理后认为，本案被害人李某遇事不能正确处理，与董某相互辱骂，在言语上刺激董某，并向董某投掷物品，其行为有不当之处，已因此受到了公安机关行政处罚。但这些都不能构成董某危害公共安全的理由。再次向案件当中的受害者以及社会发表最真挚的歉意。北京市朝阳区人民法院审理后认为，被告人董某的行为已经构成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判处被告人董某有期徒刑4年。一审宣判后，被告人董某不服判决，提出上诉。北京市第3中级人民法院经过审理后，终审判决维持原判。在遇到其他车辆违反交通规则影响自己驾驶时，更要保持驾驶定力，以平和稳定的情绪和心态应对，切勿开斗气车，做到对自己负责，对他人负责。接下来这2辆车发生了交通事故，但是民警发现这被撞的一方问题也不少。下午6点多，昌平交通支队沙河大队的民警接到报案，在温榆河北岸路，一辆黑色的小客车与一辆小货车发生了事故。什么情况啊？他这边左转的时候没打人呢，猛的一打，我反应过来，那是没拐过来了，你才大哥。等他说完你再说，别吵。经过现场勘查，民警发现此次事故就是由于小客车在跟随小货车行驶的过程中没有保持必要的安全距离，当小货车左转时刹车不及，发生了追尾。你是由东向南转弯是吧？对。你得举证，我不能光凭你说他没打。明白。但是跟产生事故没关系，人家走在前面，你不能不让人转弯，你在后边，你会保持安全距离，因为你俩是前后弯，他一条车道。事故责任有了结果，下一步就是核实双方的信息。可就在这个环节上，民警发现这辆小货车存在诸多问题。我们在处理事故的过程中呢，我们对车辆会进行全面的核实，包括车辆的年检状态、车辆的号牌，包括以及车辆的保险状态。你后边的号牌呢？后边掉在车里了。装了，一直没装。没装。今天他们开着上别处去，螺丝丢了，我还没。你哪能不装号牌呢？我得后边找半天都找不着，拿出来吧，别往那放了。
司机表示，车辆是工地的，他只负责驾驶，所以号牌的问题他虽然也知道，但并没有着手去处理。那个螺丝安上呢，就你们这个工地里是啥安不上啊？就是你不想办法。有能力临时处理却放任不管，很难说司机如此行为究竟是不是有意为之。而随着检查的深入，车辆问题还在不断的暴露。放大号，你说咱一点也看不见，就这个 H 可能能看清，京都看不清了。你的车预期为年检该检了，24年11月30号到期，都快半年了。你看看，这一输入你的车牌，你看看，蹦出来了吗？车没验，罚200扣1分。第二个，放大牌不清晰，罚200不扣分。第三个，不按规定安装号牌，罚200扣3分。俺们车是没保险怎么弄？没保险拖走。你别拖走了，姐给你点没事，别避开人家，咱俩没有秘密，知道吧？没秘密都说哟。这个虽然这个车辆，驾驶人说是工地的，我也告知他了，但是呢，你呢作为一个驾驶员，车辆的第一负责人，你每次开车之前一定要检查自己的车况是否有安全隐患。马良叫停车场吧，来扣一个轻式货车。别弄走了吗？对，弄走。我下边还没法的。什么下边？工人下边，这工人还没法拉回去嘞。你这上面不让坐人，还想啥呢？车停那位咱不走大公路。这上面不能坐人啊！这我们就提醒了啊。车辆存在诸多问题，司机以及工友也对安全毫不重视。希望此次暴露出的问题能够引起施工方的重视。民警表示，他们后续也会约谈相关的责任人，对车辆以及人员加强教育管理，杜绝这样的问题发生。在家养小猫并不稀奇，但是在车里呢，今天我们要看到的就是一位猫爸爸。接下来我们把时间交给北京市交管局的季营警官，带我们一起重回现场。这车里有只猫，说是2只，另外一只我还没看见呢，猫砂盆还在里头。车里的2只小猫已经在朝阳交通支队亚运村大队度过了一晚，也正是为了夜里照顾这2只小猫咪，这辆车才没有被停放在无人看管的停车场内。而之所以有这番遭遇，还得怪他们的主人，也就是这辆车的驾车人。当天晚上呢，我们是不到9点，在这个顺白路河口庄村北口这一带进行的夜查。当时发现他那车有一个设牌的违法行为，前面牌子被一个 VIP 的灰色车证挡上了，想说对他设牌进行一个执法。通过顺白路与河各庄北路的公共视频可以看到，当时这辆深色奇瑞小客车就顶着这样蒙住车前号牌的布套在行驶。看到民警示意停车检查时，司机甚至还有向右打轮躲闪的动作，但看到民警坚定地拦在车前，他才无奈地把车停住，走下车准备接受民警的检查。当时那个侧油棒递到他身前，他没使劲吹，就已经有很强烈的反应了。公共视频印证了民警的描述，司机就吹了一口气，侧酒棒便开始快速闪烁，证明被测人体内存在酒精。于是民警赶紧把这名男司机带到执法车上接受进一步检测，可没想到新的问题又出现了。他很抗拒咱们的执法，跟我们说了3个字：我不吹。同时呢，他对于自己酒后驾车这件事他不否认，他说他喝了半瓶啤酒。民警随即将司机带回交通队，一边通知999医务人员准备抽血，一边继续给他做思想工作。你要真说喝1杯啤酒啊，喝不到1瓶啤酒，80以下非常有可能，吹叫代驾走，80以下，80以上，吹抽血睡，明儿再走，睡得远。对，明儿看往哪儿走啊？有可能是往家走，也有可能是往那个拘留中心走。面对民警对于饮酒驾车的解释，司机承认自己喝了酒，但就是不愿意接受酒精检测。这种反常行为让人匪夷所思，而且核对个人信息时，司机也没跟民警说实话。他先跟我说的叫李某，说的身份证号是有问题的。他说4月份生的，但是说却是40这个顺序。同时呢，他的姓名他也做了一定的加工，姓儿也不对，名儿也不对。同事发现他车里不仅有他的这些生活用品，还有一个猫砂盆，同时呢还有俩小猫。放大民警拦截车辆当时公共视频画面可以看到，小猫在司机下车的时候爬到了驾驶座，扒着车门，仰着小脑袋透过车窗朝外看。小猫搞不明白警察叔叔为什么带走它的主人，只能在车里等待。随后一名民警到车里询问司机和车辆证件时，发现了车里的小猫。
考虑到小猫也需要人照顾，司机已经被带往交通队，民警只好把这辆车先开到队里。而此时，在交通队里的司机也终于同意接受酒精检测。你这肯定不是一瓶啤酒的事儿，你还是心里有事儿。对呀，你肯定不是一瓶啤酒的事儿。对不起，你这明显就不是。140啊，140。经呼吁酒精检测检测，每百毫升血里140毫克的酒精，涉嫌醉酒。构成醉酒驾车的话，就将面临更加严厉的处罚。司机这会儿突然想起了自己的小猫。住哪儿啊？我住车里啊。来，把我猫照看好。跟家属没有家属。你不俩孩子吗？我俩什么孩子？我死了也无所谓，别我猫死了呀！我这猫给我那么长时间。司机表示自己居无定所，只有2只小猫一直陪伴，所以说到自己的小猫，他也难得的柔软了。别让我到时候我这个进去了，这猫饿死了。不会，客气客气。金庸是几吗？啊，是。不叫刘爽吧？不叫刘爽，不叫李爽吧？不是东北的吧？不是东北的。啊，上次酒驾在哪儿被逮着的呀？忘了，哪年的事儿啊？我都很久以前的事儿，我都忘了多少次。最近一次是什么时候的？最近是我也忘了。你串点吧。一共进去几回啊？3回吧。都因为啥呀？忘了。经查询，民警核实了司机的身份，原来他姓金，曾经在2017年因为醉酒驾驶机动车发生过交通事故，并有其他犯罪前科。按说17年他又无证驾驶，又醉酒，又发生交通事故，应该给他有一个很严重的提醒，一个教育。但是呢，他这几年没有学过驾驶证，而且又再一次的醉酒驾驶机动车。第2天抽血检测的结果为166毫克每100毫升，属于醉酒驾车。不仅醉驾，金某还将车前部号牌用布套罩住，车尾号牌用罚单粘贴遮挡，还为了逃离责任。多项违法行为集于一身，金某知道自己一时半会儿是肯定无法拥有自由之身了，于是赶紧为他的2只小猫找个落脚之地。在那个亚运村交通队呢，然后出点事儿，是走了一步了。然后我可能在里边会待2个月，然后你把那个明天8点半过来把猫和车开走，然后我这边那什么，很严重，出事了。你把车和猫这边照好。再来看看路上的公共视频记录下了哪些违法行为。这里是晚上12点多，石景山区的黑石头路口。此时我们看到眼前这个路口里，由南向北方向的交通信号灯由绿灯变为了红灯，但是却有个别骑车人没有把交通信号灯的指示放在眼里。您注意看一位电动自行车的骑车人。这位骑车的男士不顾危险闯红灯进入路口，而一位女骑车人则在绿灯的指示下自东向西通过。闯灯而入的骑车人没有采取任何躲闪对方的措施，导致2辆电动自行车发生了相撞事故。从画面中看，摔倒于地的女骑车人站起身后，赶紧把倒地的电动自行车搬开。当时在这辆电动自行车上还有一名小女孩，而随着车身的翻倒于地，小女孩也摔倒在路面上。可以想象，在看到孩子摔倒在地后，这位女骑车人的心里有多么的心疼和难受。看到这里，相信大家对那位骑车的男士闯红灯的做法也会更加愤怒和不满。正当这位女骑车人在惊恐之余感到有些手足无措时，一些居住在附近的居民看到事故后赶紧跑了过来，其中的一位热心人还搬来了一把折叠椅子，让那位女骑车人抱着孩子暂且坐在椅子上休息。只见这位女骑车人把小女孩紧紧地搂在怀里，不住地安慰着受到事故惊吓的孩子。很快，一辆救护车赶到这里，女骑车人抱着小女孩上了救护车，前往附近的医院进行检查。夜晚凌晨时分，因为路上车少，个别骑车人难掩侥幸心理，做出闯红灯的交通违法行为。但是闯红灯的危险后果早已被交通事故所证明，请骑车的朋友们认真吸取教训。这里是晚上10点多，东四环的朝阳公园桥下，当由东向西方向的交通信号灯亮起绿灯之后，车辆开始向前通过。您注意看一辆由东向西开过来的货车。这辆
辆货车的车身高度再加上车斗里所拉的货物，总高度超过了朝阳公园桥规定的高度。当司机驾车从桥下通过时，部分超高的货物被桥体兜了一下，由于突然受力，货车的2个前轮向上抬起，而后车身又砸落下来。发觉情况不对之后，这位货车司机赶紧把车停了下来。对于货运司机们来说，除了要把货物上盖严实，做到不贪多、不超载也非常重要。驾驶货运车辆来到立交桥或者人行过街天桥附近时，要认真观察限高标志，不要贸然通过。上美团、大众点评、抖音、猫眼携程搜索“音商”，一键购票，看见音商特展。咨询电话96168，团体票还有折扣优惠。拨打电话150-100-35810，了解团购详情。各位中高考考生们注意了，一定要收好你的准考证，因为考试之后你还可以拿着它来北京大运河博物馆领取你的好运大礼包哦。走，跟我踏上你的好运之路吧。来，咱们这边可以现场购票。从现在起，就是你有中考或者高考的准考证，我们原价是116元的大礼包，现在是98块5，看看都有985吗？这不是？对对对，看看都有什么哈。一张看见音商大展的门票，还有一个如此可爱的拥有着鱼跃龙门好寓意的 U 型枕。考完试以后悠闲的来看个音商展，还能把好运带回家。希望所有的考生都可以榜上有名。下面进入由北京冠岭律师事务所赞助播出的法治热线，有纠纷找冠岭，冠岭律师专业负责，守望法治，值得信赖。咨询电话400-8789-888。咱们先来听听观众打来的电话录音。您好，我想咨询一下，我父亲去世后，我妈跟后老伴张叔叔生活了20年，但是2人一直没有办理婚姻登记。前段时间张叔叔因病去世，他闺女把他微信里的存款全转走了，请问我妈有权继承张叔叔的遗产吗？首先，根据民法典规定，陈先生的母亲虽然与张叔叔共同生活了20年，但是他们呢一直没有办理结婚登记手续，所以陈先生的母亲不能以张叔叔配偶的名义分割遗产。其次，陈先生的母亲与张叔叔在法律上是同居关系，同居期间他们的财产是混同的。张叔叔的子女所转走的微信里的存款是他们的共同财产。对于这部分财产，在没有约定的情况下，陈先生的母亲与张叔叔的份额应当均等。因此，虽然陈先生的母亲不能继承案涉财产，但该存款的一半其母亲有权分割。观众张女士和家人准备去海岛度假，预订了一家酒店的海景房之后呢，发现另外一个 APP 上预订价格更便宜。经过电话确认之后，再次下单。结果入住酒店时呢，张女士就要求酒店取消比较贵的订单，却被商家拒绝了。她想问问商家有权拒绝退款吗？来听听律师任占敏的回答。酒店无权拒绝退款。根据消费者权益保护法规定，经营者向消费者提供有关商品或者服务的质量、性能、用途、有效期限等信息，应当真实全面，不得做虚假或者引人误解的宣传。经营者提供商品或者服务，应当明码标价。本案中，张女士通过不同 app 下单，与酒店分别形成了旅店服务合同关系。其中，张女士在预订相对便宜的订单时，与商家进行了电话确认，已经尽到了注意义务，并且该优惠方案目前仍处于可预订状态。因此，商家的拒绝退款的行为没有法律依据，应当按照双方约定的方式返还张女士的订单费用。好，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你有新闻线索或者法律问题需要咨询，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法治进行时”微信公众号，或者拨打电话6842-9230-96168，我们将在第一时间和您取得联系。感谢您的陪伴，
法治进行时每天中午12点。